不如我講你估下。哇，都好啊，我覺得。等諗下先。我知道我最終還是要走的。我一直這麼提醒自己，好讓明天再醒來的時候，小喜歡你一點，離開的時候輕鬆一點。估下。南語。再講多個啊。說好了是一輩子，差一年、差一個月、差一個時間都不是一輩子。哇，這個我勁中意喎，《霸王別姬》。好，到我。我諗下先，呢個唔知道有冇睇。有啲嘢我一直冇話俾何寶榮知，我並唔希望佢太快復原。他受傷的日子是我和他最開心的，知不知道是什麼？一直以為我和何寶榮一樣，但原來寂寞的時候，可能都是一樣的。